眼前这台百吨王自卸车，由于车主多拉了一点点，原本能拉50吨的卡车拉了100吨，就导致底盘大梁出现了严重的断裂。而百吨王钢板断裂也是很常见的，车主也是直接送到了白沙瓦的修理店，准备让师傅看看如何进行挽救。像这种大梁钢板的开裂，更换一条新的是肯定不可能的，只有焊接才能节省养车的成本。考虑到内层钢板还会有断裂的可能，为了方便对内层钢板进行检查，师傅只能将锈蚀的螺栓用乙炔切断，只有这样才能拆卸掉平衡轴座的顶块。随着师傅用榔头将螺栓去除后，很显然单独分离大梁钢板难度极高，师傅直接在外层钢板进行切割，既能将断裂处的钢板完全去除，梯形的切口还能改变力的走向，这样就不会影响到大梁的强度。紧接着将钢板叠加的焊巴进行分割，通过师傅用榔头不断的敲击松动，外层钢板也是很快的与大梁分离。但不幸的是，内层钢板同样出现了开裂，在需要2次切割的情况下，师傅就要标记出不同的切口，而这么操作的目的就是为了错开内外层钢板的拼接位置，以免焊巴处受力还会断裂。这就是师傅在内层切割三角形的原因。随着第2层的钢板脱落后，很显然这条大梁已经全军覆没，但为了保证大梁的完整性，最后一层的钢板并不能直接切割，师傅只能用角磨机将裂缝扩大，预留出的坡口才能增大焊接面积，以提升裂缝处焊接的强度。紧接着用硬度高的焊条进行满焊填补，使裂缝能被完全遮盖，但因为焊巴还会影响钢板的嵌入，以至于凸起的部分需要完全打磨剔除，这样才不会使叠加的厚度出现变化。在大梁的填补需要严丝合缝时，替换的钢板表面就要细致的划线标记，以防止乙炔切割后还会出现误差。从师傅切割的钢板就能看出，整体的厚度是与原厂完全一致的。而在经过阳乙炔精准的切割下，三角形的钢板刚好与内层严丝合缝，既给师傅预留了一定的焊接空间，整体的贴合高度也与边缘完全齐平。这就是巴基斯坦人民维修的严谨。而在师傅用大号角磨机再次打磨后，现在就可以用刚刚切割的梯形钢板，通过它们的螺旋支撑顶进行压紧了。只有这样才能让底部与大梁完全平行，毕竟断裂处刚好处在轴座的固定位置。而在老师傅非常细致的焊接下，不仅将3层钢板进行了复原，且外层的水平度也达到了原厂的水准。修补完成后，将平衡轴重新固定，即便焊接处是尾部承载的重要位置，但有了平衡轴座螺栓的固定下，整个底盘的承载能力就不会受到影响。这也是前期需要精准切割的原因。虽然他们的修理店并没有专业的工具，但好在他们人多力量大，整个后桥也是很快的就已经复原。那么这台底盘大梁断裂的自卸车就用2块钢板简单的修补完成了。大家感觉这样的修复技术如何呢？如果满分是5分的话，你能给巴基斯坦师傅评出多少分呢？